炽热的艳阳越过了大武山，把屏东内埔这山脚下黄落遗世独居的小村落照得耀眼温暖，让人很难抗拒它的魅力。一步步走向这国境之南，一步步挖掘着客家聚落里的未知。老街廓，旧屋瓦，我深深相信着，每一个转角都有一段吸引我的故事即将展开。好多照片哦。哎，小姐，你好，你要吃嘛该？这都是你们店里面卖的？对呀。哪一个是招牌？酒酿盐拌的。好啊，我喜欢酒酿盐拌的。好啊，你坐一下来，我来准备。走进老屋，这里的宁静在每一口呼吸中。老板娘端上的是传承几代的古法制作，好像随时都能找到记忆中的印记，一种妈妈的味道。从1856年来台之后，这酿酒的技术就在内埔的老街上不断的酝酿跟发酵，所以做成的酒酿到底和其他的地方有什么不同呢？啊，我好期待我的酒酿盐拌。点那个酒酿盐拌的来的哦。还有个酒酿的饼哎。酒酿的饼啊？好棒哦！这样试看看哦。好啊。我的酒酿盐拌哎。好香哦，好香哦！它的酒酿好香，而且好嫩哦。酒酿盐拌的，真的跟其他地方不一样哎，有老街的味道。哇，这酒酿做的饼哎，你有想过酒酿可以做成饼吗？我没想过，一定要来吃吃看。哇，好扎实哦。好有嚼劲哦。青褐色。其实一切的未知都隐含着已知。踏进内埔，走过老街，期待未知，却已经知道会有心灵悸动。坚定的信仰，朴实的传统，爱一碗酒酿盐拌的。其实我点的是一种不变的恬静滋味。